其实我不知道是谁，但他很大一尊，就拍一下吧。 Shake Shack 的创始店，在百老汇旁边这一间 Italian Donuts， 好多人哦，那面包看起来好可爱，好大哦，但不知道多少钱。这边有可爱的摩托车，这里倒是有一些纽约的帽子， Brooklyn， 我刚随便看了一点，好像是17点多，对，应该都一样，17.99。天哪，我真的不能再买杯子了。这真的好可爱哦，虽然这个有点瑕疵啊，紫色的，6.99，好便宜。刚好看到这边有一个，有一些像是，哦，这个材质不一样，这个比较好看，也是6.99耶。那我宁愿买这个，如果要买的话，但是我现在真的不能再带杯子，我杯子好多。虽然说不买杯子，但欣赏一下也是可以的。再有地图，地铁地图吧。其实我觉得很好看，这个看起来超级高级的，里面金金的，我现在有点没手。这很好看，9.99，果然，毕竟里面是金的。这边还有不行，真的没有办法带杯子。拍得好辛苦哦，啊，我的头发，好累。还有这种哎，这个是自由女神吗？对，自由女神，这个大了多少？18.99。这个除了自由女神，还有一些应该是著名的大楼，只是我一时之间认不出来。18.99。这边有小一点的，也是自由女神，14.99。然后这个是彩色的。14.99，然后上面这个比较小，12.99，差2块。这个是方的，没有自由女神。这个就是7.99，哎，价钱差好多，是因为是方的吗？哦，它上面下面都有哎，这个好轻哦，这才12.99，要买的话应该要买这个才对。其实这里的纪念品
都还蛮好看的，这个完全拍不完。居然有我的英文名字。我刚买了超多明信片，它付现金居然会比较便宜，所以我就付现金了。刚在这一家买的。真的是外壳超级酥的，抹茶味很香，感觉冷冻过后会更好吃。刚刚这间洋佛的甜点店亚洲人超级多，哎，他门口甚至有那个拉或推的那个中文的贴纸，就我看大家都是一大袋一大袋的买，不知道大家都是要带去哪里。我觉得那个还蛮好吃的，它那个泡芙的皮真的是超级脆，然后那个 cream 真的是我超级想要冰在冷冻库，感觉就会像冰淇淋一样很好吃。很吵耶，我刚刚是吃抹茶的，我觉得抹茶味淡淡的，没有到很浓，但还蛮好吃的。如果这个在台湾的话，我是不知道为什么会有那么多亚洲人，还是那个其实是亚洲人开的店。那个如果台湾有的话，我应该真的会想要买好几个泡芙回去，冰在冷冻库，就各种吃法。那现场吃的话，真的是蛮酥脆的，蛮脆，蛮酥的。那再去逛逛。因为我觉得这里的路人都蛮和善的，就是他们就算没有在我的镜头内，从我面前过来，他们也会对我笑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其实我不知道从哪里开始算时代广场，感觉已经差不多算是了吧。那我是有目的性。有刻意要踩点，所以刻意走哪一条路。我本来明天想要去下城区，但我觉得这边好像很多东西可以逛，再看看，可能明天继续来这里。这个也很好看。1.25块，这个直接把地铁路线图印在衣服上好玩，之
这家店播歌的人大概是 Ariana Grande 的粉丝，一直播 Ariana Grande 的歌。圣诞节限定的吧，这都看不到价钱。美国真的太多马克杯了，做得好用心哦。Sorry， 24.99，超可爱耶！那其实我已经到了不知道这是什么的年纪，没看过。特别找了一个缝，二楼全部都是玩的。去看一下。
刚的我喜欢的那些娃娃都29.99元，但好像没有特别纽约的特色，只有那个米奇穿，米奇打扮成自由女神那个看起来才有纽约的特色，其他好像都还好。差点要蹲下去，这个也蛮可爱的。这个是碗吗？杯子。这个是24.99元，但我真的不能再戴了。这里还有一只纽约的，纽约的娃娃都39.99元。这个包包88元。然后这顶帽子是29.99元，然后这只自由女神的迷你，39.99元。Even if we fall, we will rise up and we fall apart.